皇后让我勾引已经出家当和尚的太子，勾引得很顺利，可太子不按套路出牌，破了金身还不愿还俗。直到我怀上小和尚，我下定决心跑。后来再见面，儿子拽着我的衣袖，娘亲，有位帅叔叔找你。那白袍小僧已经成为万众瞩目、高高在上的帝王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我本是乡野女子，2年前我被一群当兵的掳去皇宫，从此做了皇后身边的宫女。皇后却不把我当成寻常的宫女，而是找来舞姬、歌姬等来教我琴棋书画，请来夫子教我识字。皇后对我却不好，多少个日夜不能寐，稍有松弛便会换来鞭打之刑。那一日，她说本宫有一儿子，是当今的太子，可他久住寺庙，吃斋念佛，了无牵挂。皇上给了他3年时间，若他3年未能还俗，便废去他的太子之位。皇后娘娘一身珠钗翡翠，雍容华贵。她说到这里，顿了一下，垂眸看向跪在地上的我，知道本宫为什么要你来苦练这些吗？我小心翼翼地抬眸看向皇后，皇后娘娘是想让我勾引太子殿下。她欣慰地点了点头，不错，你长得很像那个女孩。皇后说，若你能让她还俗回宫，本宫便让她纳你妾，日后你在宫中也可得一嫔位。我立即磕头跪拜道，娘娘，奴婢不愿成为太子的妃子，若成功后，愿娘娘让奴婢出宫。皇后眼底闪过一抹惊愕与诧异，你要出宫？难道这后宫的嫔位还比不上你宫外的生活吗？我咬了咬嘴唇，说，奴婢在外有一主马，一直对我很是照顾，奴婢的命是他救的，事成之后，奴婢想出宫找他。我没看清皇后眼底闪过一丝异样，她随后微笑着将我扶了起来。难怪这2年你时常念叨着想家。也罢，若你让太子回心转意，便允了你。我提着食盒来到明溪寺，因为里面居住的是当今太子，所以也就修建成了皇家寺院。我来到太子萧玉白的禅房，看到他身穿白色僧袍，手中捻着佛珠，盘腿而坐。我轻声地开口，太子殿下，这是皇后娘娘特意为你做的点心。我说过了，这里并无太子。萧玉白声音清冷的似乎不掺杂人世间的感情。他睁开眼，在看见我那一刻，如同枯井般深幽的眼睛瞬间迸发着激动的灵光。熙宁，他激动地握住我的手，抓着我手很疼，我努力地扯开他的双手，向他解释，太子殿下，奴婢不叫什么熙宁，奴婢叫思宁。其实思宁也并非我的名字，思宁这个名字是皇后娘娘取的，我的名字叫弯弯。如此看来，我的面貌长得真跟太子殿下的心上人一样。萧玉白神色冷静下来，冷淡地盯着我，似乎刚才失态的那人不是他。你是母后派来的？我点了点头，是。萧玉白闭上双眼，挥了挥手，你走吧。奴婢告退。萧玉白抓红的手腕上的余温还未散去，我握住自己手腕。这太子怎么剃了光头，还长得这么俊美绝伦，妥妥一股妖孽感。高冷的倒像是贾正经。他如果还俗留了头发，回到皇宫，我将事情的经过告知皇后。皇后见我这一番举动没有丝毫进展，啪的一巴掌打在我的脸上。无能。脸上顿感火辣辣的疼痛，我连忙跪下解释，皇后娘娘赎罪，奴婢认为勾引太子殿下还需要循序渐进，若奴婢强行留下，只会引得太子殿下厌烦，将事情适得其反。皇后挑起我的下巴，恶狠狠地威胁道，本宫就信你一次，若你勾引不了太子，没有让他还俗的念头，本宫便要了你的命。我点了点头，奴婢一定会的。因为勾引不了太子，我便无法回到桃花村。我特意停了7、8日才去明溪寺，再去见萧玉白。虽然他知我意图，但停个几日再见他，这几日必定让他挂念。我轻声地喊他，太子殿下。萧玉白在看到我那一刻，眼底闪过难以察觉的欣喜，只是一瞬间，稍纵即逝，又恢复不食人间烟火的清冷感。都说了不要叫我太子。我毕恭毕敬的语气稍微带有一点娇软，可你并未有法号，奴婢又不敢直呼您的名字。萧玉白冷漠道，你是母后身边的人，我知道他的意思，无非是想利用你让我还俗。你回去告诉他，这不可能。我柔声地问他，
太子殿下可否跟我讲讲，你为何要弃太子的身份而出家做和尚？是因为你口中的西宁吗？萧玉白怒道：闭嘴，你们不配提他。我也不再多言什么，放下食盒跟他行了个礼，那奴婢先告退了，这次的糕点是奴婢做的，殿下可以尝尝。离开时，我故意将我贴身佩戴的荷包落下。刚离开普贤殿，4个黑衣人从墙头一跃，朝我袭来。我惊慌地呼喊：太子，救命！下一刻，我的肩膀被划伤一刀。萧玉白听到外面的动静，纵身一跃来到我身边，他将我扶在怀里，看了我一眼，然后与那4个黑衣人打斗。后面我一时涣散，晕了过去。萧玉白将我抱到他的禅房，他手中拿着一瓶药，正要掀开我的肩膀上的衣领，余光瞥见禅房的菩萨，手指顿了一下，我胸口彼岸花的胎记若有若无地展现出来。萧玉白瞳孔一缩，不顾满殿神佛，掀开我的衣领。再次醒来，我睡在萧玉白的禅房。萧玉白给我端来一碗药，他坐在床边，轻声地说：你身上有伤，便留在这里养伤吧。我嘴角微弯，向他微微俯身，谢太子。我在明溪寺住了有10来日，眼看着萧玉白对我越来越好，我便大着胆子勾引他一下。他禅坐在殿内，捻着佛珠诵经，我蹑手蹑脚地从身后抱住他。太子，念佛诵经真就这么好？你的禅房早就被我居住了，你重新染上红尘，你的心乱了。萧玉白突然一声冷斥，松手。我吓得立即缩回手指。不对啊，我受伤这几日，他对我明明很温柔，很好啊，亲自给我煎药，还许我同他一起用膳。我还以为他动心了，就借着胆子勾引他一下，怎么还是这般凶巴巴的样子？不过即便他不还俗，他还是个出家人，总不会真让人把我给杀了。我又重新抱住他，声音又娇又软：太子，你睁开眼睛看看我，真的对我半点杂念都没有吗？他没回应，任由我双手在他身上乱摸。我接着又说：你不愿还俗也没关系，酒肉穿肠过，佛祖心中留，女人也一样，只要心中有佛祖，破了金身又如何？他蓦然睁开双眼，抓住我乱动的手指：这可是你说的？我迷惑道：他嘴角噙起一抹意味深长的弧度：佛祖心中留，破了金身又如何？我还沉浸在他妖孽般邪肆的笑容中，下一秒他将我拉到他怀里抱了起来。他抱我来到禅房，看着满殿神佛，我有些心虚，更有些羞涩。萧玉白看我心虚的模样，挑了挑眉：怕了。我本身的任务就是勾引太子，在这个节骨眼上，我可不能退缩。我双手抱住萧玉白的脖子，眨了眨双眼，魅惑般一笑：太子都不怕，我怕什么？他扣住我的手指，反复亲吻我胸前那彼岸花的胎记。我忍不住轻声啼哭，向他提醒道：太子，已经很晚了。萧玉白：最后一次。隔日，萧玉白跟个没事人一样，该送佛送佛，该念经念经。事到如今，他不应该还俗回宫吗？想必他心中有想法，我选择尊重。可5、6日了，他白天是个和尚，晚上却是个禽兽。我忍不住问他：太子已经破了金身，还不还俗吗？你还俗，我的任务就完成了。萧玉白勾唇笑了笑，笑得十分邪肆：做个酒肉和尚也是一样的，况且是你自己送上门的。我气急：你畜生！皇后突然召我回宫，询问我：你与太子怎么样了？我如实道：太子殿下已经碰了奴婢的身子。皇后激动地看向我：你说的是真的？我点了点头，又说：只不过太子至今还不愿回来，或许是过不了心理上那道坎。皇后沉思片刻，笑着对我说：你且回去好好劝言他，太子回宫少不了你的好处。我颔首应道：是。回到寺院，萧玉白坐在院中的石凳上，又是在看经文，也不知道经文里面有什么。他现在就是个假和尚。萧玉白见我回来，从经书中淡淡的抬眼看向我：你去哪里了？我回宫一趟。萧玉白：皇后找你？我是。他合上经书，好整以暇地看向我：他说了什么？我灵机一动，捂着嘴巴委屈道：他说如果太子您再不还俗，皇后就要了奴婢的命。萧玉白轻笑：
你是他的人，杀了你与我有什么关系？我惊了，可殿下是要了奴婢身子的人啊。萧玉白不怀好意地笑了笑，你猜本宫在出家之前有没有碰过女人啊？言外之意，女人对他来说就是个玩物，我的死活他根本管不着。我咬了咬牙，硬生生地憋出3个字：死垃圾。萧玉白黑了脸，你骂我什么？我没再管他，快速地回到禅房。这母子俩一个比一个狠毒，我得赶紧想办法逃出去。我去哪里，萧玉白不会管，而皇后那边也会一直以为我住在这皇家寺院。我备好银两就赶紧离开。萧玉白紧跟其后来到禅房，他捏着我的下巴，危险地眯着眼睛骂我垃圾。我气道，反正你不还俗，奴婢就会死，早死晚死都一样。萧玉白松开我，反手将我抱起来坐在椅子上，我顺势窝在他的怀里。他慢悠悠地给自己倒了一杯水，抿了一口，才淡淡地回答，不会。我心里冷笑一声，你真以为你母后是善良之人？他抬眼看向我，你住在这里才是最安全的。我撇了撇嘴，都有刺客。萧玉白意味深长地看了我一眼，悠悠道，别以为我不知道那是你勾引我的手段。我心虚地低下头，之前那4个刺客确实是我找来的，而且还是皇家的侍卫，目的就是为了留在这里。萧玉白又接着将我抱在床榻上，连自己命都敢赌，你还会怕死吗？我推了推他，你又不回宫，一直待在这里做个假和尚，你别碰我。这死太子厚脸皮贴上来，那不行，是你主动的。我死不要脸。在我盘算离开的时机这几日，食欲不振，时常呕吐。我拿着银两到医馆查看病情，医馆的大夫向我贺喜，这位夫人，您是有喜了啊。我震惊道，啊，我怀了个小和尚。离开医馆，我思虑再三，决定现在就走。我找了辆马车，赶了1天的路，来到我曾经居住的桃花村。可眼前的景象却让我惊恐万分。桃花村已经不是当年的桃花村，村庄房屋破败，穹顶洞穿，空气中弥漫着腐烂的气息，令人作呕。我靠在旁边被折断的桃树，呕吐不止。桃花村本就不是什么大村庄，也仅仅只有100户人家居住在这山脚下，可如今房屋全部被烧毁。我用袖子擦了嘴角，一路来到我曾经住的地方。如其他房子一样，房子被烧，里面的家具桌子如数尽毁。韩哥，韩哥，我喊了2声，心底生出一抹恐惧与慌乱。身后传来苍老的声音，是弯弯吗？我下意识地转身，看到了曾经居住在桃花村的70岁老人孙伯。我走上前询问道，孙伯，你能告诉我为什么桃花村变成如今这幅荒芜又悲凉的景象？孙伯悲伤地叹了口气，1个月前官兵不由分说地来烧了桃花村。我闻言隐隐地猜到些什么，当初皇后让我勾引太子，勾引成功后想让我进宫服侍太子，我说我想出宫，一定是他想断了我的念想，才派官兵火烧桃花村。孙伯继续说，哦，对了，我听那些个官兵打听傅寒要杀了他，唉，也不知道傅寒怎么招惹那些官兵。我紧张道，孙伯，傅寒呢？孙伯，村里人都以为这场灾祸是傅寒所导致，傅寒将一些村民安置后，说要以死谢罪，后来就再也没了踪影。我都活了70岁了，我不愿意离开这个生我养我的地方啊，就在桃花村不远处的废墟安置了一个窝，了却余生。我是韩哥捡回桃花村的，村里人都调侃他是不是捡我做媳妇，他总是皱着眉，一本正经地反驳回去。2年前我上街卖荷包，荷包卖得很快，可不知怎么就稀里糊涂地见了皇后，就再也没能回到桃花村。娘亲，有帅叔叔找你。燕儿噔噔噔地跑回竹屋，回来牵着我的手，将我拉到门外。门外一群官兵将我的草屋围得水泄不通。我正惊愕于燕儿何时在外闯了这么大的祸事。为首身穿玄衣锦服，衣领用金丝线绣着锦云的尊贵男人缓缓转身。我张了张嘴，惊愕地说不出话来。当初就知道萧玉白是个妖僧，长出头发也不是什么正经人，今日一见，果真如此。
燕儿见我久久地盯着萧玉白，拽了拽我的手，奶声奶气道：“娘亲，虽然这个叔叔很帅，可是你儿子更帅，也不至于对他看呆吧？”萧玉白刚朝我走了一步，我立即对着萧玉白弯腰，恭恭敬敬道：“太子殿下。”燕儿挠了挠脑袋，又问我：“娘亲，太子是什么啊？”我不敢多言，将燕儿护在自己身前，顺便挡住他与萧玉白相似的小脸。萧玉白身边的随从提醒道：“这位夫人，你面前站着的是天子。”我瞳孔放大，惊愕地盯着萧玉白，下一刻领着燕儿跪在地上：“民妇不知，还望陛下恕罪。”萧玉白二话不说，将我拽起来，将我紧紧地抱在怀里，然后不顾众人在场，轻轻地咬住我的脖子。萧玉白对我这一举动，我是无法理解的。我4年前勾引他，也不过在明溪寺住了3个月，对他而言，这不过是过眼云烟，不值一提。燕儿试图推开萧玉白，推了2下，没有推开，抱着萧玉白的腿咬了一口。嘶！萧玉白吃痛，松开我，这才把注意力放到燕儿的身上。燕儿从小就不怕人，仰着脑袋对上萧玉白的目光，声音稚嫩却强势：“你这厮敢光天化日对我娘亲耍流氓？”于是我更慌了，连忙将燕儿拉到自己身后。萧玉白气笑了：“我是你爹。”燕儿看了看我，见我没什么暗示，又把目光落在萧玉白身上：“你姓什么？”萧玉白神情莫测地盯着燕儿：“萧。”燕儿小手一摊：“那你不是我爹，我爹姓傅。我娘亲说我爹早死了，我还不信，看来是真的了。”萧玉白眯了眯眼眸，散发着危险的气息，抬眸看向我：“他姓傅？”我心下一惊，想说孩子不是你的，可是我看着燕儿这张与霍玉白酷似的脸，除非霍玉白眼瞎才不会相信。我低下头，如实道：“跟民妇姓。”萧玉白轻皱的眉头这才舒展开，修长的手指开始去撩我的头发。“我的宁儿啊，你什么时候改姓傅了？”我蹙了蹙眉，即便他现在身为天子，可骨子里那种吊儿郎当放荡的气息依旧没有改变。他见我愣神，轻佻地冲我打了个响舌：“要不要跟朕回宫啊？”“不要。”我一口拒绝他，拉着燕儿回家，关上房门。燕儿歪着脑袋好奇地询问：“娘亲，天子是不是当今皇上啊？”我情绪有些复杂：“如今萧玉白贵为天子，他一定不会燕儿流落在外的。”燕儿不理解：“那你为何还敢将他关在门外？”我神色复杂，大概猜测他不会杀我。我将萧玉白关在门外3个时辰，直到天色黑了下来，我准备烧水给燕儿洗澡。“哎呦，陛下，你若想进去，找人把门砸了便是，你怎么还爬墙而入啊？”萧玉白贴身太监急切道。萧玉白呵斥他一声：“闭嘴！”后面我就没再听到声音。不是，他竟然在门外待了3个时辰还没离开。下一刻，萧玉白从墙头跳下来，将我抵在墙壁上。“你……”我惊愕地睁大双眸，他直接滑舌而入，将我抵死缠绵。燕儿还在房间内，随时可以出来。我咬了咬牙，狠狠地将萧玉白推开：“你耍什么流氓？”萧玉白说：“西宁，我好想你。”我瞪着他：“我是思宁，不是西宁。”“不对，思宁也不是我的名字，我叫婉婉。”我重新平静地直视着萧玉白：“陛下，当初勾引你是皇后娘娘以性命逼迫的民妇，我没有完成任务，进宫也是死路一条，所以当初才离开明溪寺，来到这里落脚。陛下，我只想活下去。外面有点冷。”萧玉白把这里当成自己家里，拉着我就往房间内走：“咱们进屋里说。”进了房间，他也不把自己当外人，掀起玄色长袍，自顾自地坐在桌前，给自己倒了杯茶，看见桌子上有盘糕点，拿起就吃，直到一盘糕点还剩下2块，燕儿急哭了，从桌子上将盘子抱在怀里：“这位叔叔，这是我娘亲给我做的糕点，你吃2块就好了，你怎么都快给我吃没了？”萧玉白单手将燕儿提起来抱在腿上，叫爹。燕儿委屈地撅着嘴巴不说话，盘子里仅剩的2块糕点不舍得吃。萧玉白见燕儿苦着脸，捏了捏她的脸：“这么小气？爹爹不就吃了你几块糕点吗？”燕儿瞪向他：“这是娘亲做给我的，给我当宵夜的。”
萧玉白，那明日一早我还你10盘。燕儿，没有娘亲做的好吃。萧玉白，哎，你爹我一天没吃饭，再不吃点东西，怕是明日一早要饿死在路上。燕儿心软，很容易被拿捏住，就没计较萧玉白吃光他糕点的事，歪头想了想，又说：“你是皇上？”萧玉白伸手又拿走盘子里一块糕点，脸上泰然自若：“不像吗？燕儿，皇上的儿子是太子，我会是太子吗？”我吓得连忙去捂住燕儿的嘴：“燕儿，祖宗啊，你真敢什么都往外说？”萧玉白挑了挑眉：“当然是。”我不知道萧玉白是在哄骗燕儿还是怎么着，反正他一直没个正形。燕儿认爹也认得很快，看样子很开心，坐在萧玉白身上，2条小腿高兴地晃动。爹，那我娘亲呢？萧玉白意味深长地看向我：“你娘亲啊，还没想好。”我没理他，转身离开。谁稀罕？燕儿逐渐有了困意，我将燕儿抱在怀里，这才想起来有件为难的事。陛下，这房子仅有这一张床，陛下金贵之躯，挤在这狭小的床榻，怕是有损圣体，不如陛下去馆驿居住。萧玉白单手支着脑袋，神色慵懒地看着我。我倒有一个主意。我狐疑道：“什么主意？”萧玉白把燕儿抱出去，让我的随从带着他去馆驿住。我惊叹于萧玉白无耻久久地说不出话来。萧玉白站起身笑道：“逗你呢。”萧玉白，我打地铺就好。是他主动说打地铺的，我也没因为他的身份问题而谦让。萧玉白在这里住了几日，带着我和燕儿离开。我对萧玉白不过是露水情缘，自然对他没有多少感情，更何况他的母后杀了傅寒。进宫后，萧玉白让我住在紫阳殿。我并非第一次进宫，这紫阳殿可是皇帝的寝殿。我笑着说：“陛下随便赐给奴婢一间居所就好。”萧玉白，你就住在这儿。我眨了眨眼，可这是陛下您的寝殿啊。萧玉白握着我的手，是我们的。之后我便无名无分地居住在这紫阳殿，跟那个狗皇帝夜夜笙歌。他很喜欢压着我，吻我的胸口，那朵鲜红的彼岸花。他见我放不开，故意撩拨我，朕更喜欢你在明熹寺对我大胆奔放。狗皇帝，我主动勾起他的脖子，装作媚骨天成的样子。陛下说的是这样吗？萧玉白喉结动了动，眼底情欲更浓，一次比一次用力。从萧玉白将我和燕儿接到宫中，已有半个月。我虽盛宠，可在宫中的身份一直不尴不尬。萧玉白立了燕儿为太子，可我连个小小才人的位分都没有，至今还是庶人。我像个金丝雀一样，整天无所事事地住在紫阳殿，甚至我连萧玉白的妃嫔都没见到。我之前也是进过宫的，曾经的皇后如何陷害妃嫔，妃嫔又如何争宠，我可都是看在眼里的。我将目光落在燕儿身上，柔声地哄着她说：“燕儿，你如今贵为太子，可是为娘现在还什么身份都没有。”燕儿点了点头：“娘亲，我会跟父皇说的，立你为后的。我还是有自知之明的，皇后就算了，你让你父皇封我做妃子就行。”萧玉白跟个鬼一样，一声不吭地出现在身后。宁儿想当朕的妃子。我吓了一跳，连忙跑上前产笑去迎接。陛下，奴婢身为太子娘亲，无名无分，太子殿下也会以人非议，奴婢这也是为太子殿下考虑。萧玉白赞同地点了点头，然后看向我：“皇贵妃怎么样？”我开始冒冷汗，其实不用这么大的。萧玉白：“骗你的。我本以为这狗皇帝回去开始给我名分，有了名分，在宫里见一些人也方便，不用偷偷摸摸。可左等右等，至今还没有给我封号，晚上却还要陪他演戏。可我等不及了。我进宫可不是为了贪图享乐的。曾经的皇后，如今的太后，火烧桃花村，害死了傅寒，这个仇我一直没忘。我打听到太后居住在寿安宫，我来寿安宫的路上空无一人，寿安宫更是大门紧闭，门口有2个带刀侍卫在守候，这等景象让我疑惑。侍卫见我来此，冷声询问：“你是什么人？敢来此地？”我瞥了眼紧闭的大门，说：“我是太子的娘亲，特意给太后请安的。”侍卫对我还是比较恭敬的，这里面并没有什么太后，只有一个疯女人。姑娘，
还是请回吧。我震惊地望着寿安宫，怎么可能？我来这里明明打听清楚，这寿安宫也确实是历代太后居住的宫殿。朕的宁儿啊，还是这么笨。萧玉白坐在布辇上，顺手揽住我的腰肢，将我抱了上去。我从袖口掏出一把匕首，架在萧玉白的脖子上。萧玉白身边的公公惶恐地喊道：“皇上，护驾！”所有人几乎乱作一团，萧玉白却出奇的冷静，冷冽瞪了眼太监：“闭嘴，不许声张。”他看向我，眼里又极具温柔：“宝贝，别闹。”我恶狠狠地开口：“狗皇帝，你母后火烧桃花村，派人杀我韩哥，他不在宫里，母债子还，杀你也一样。”萧玉白说：“宝贝，你杀了我，你也会没命的。你想想我们的儿子。”他握住我的手腕，从我手里拿走匕首，随手丢给一旁的太监，对我说：“没收了。”我是在刺杀他吧？他为什么表现得跟个小孩子过家家一样？萧玉白，朕带你见一个人。他牵着我往这个寿安宫里走，宫中落叶成堆，很久没有人打扫。最后走到寝殿，一位披头散发的女人被铁链锁在这寝殿之中，寝殿恶臭味扑鼻，女人蓬头垢面。我看向萧玉白，果然心狠手辣是遗传。萧玉白自夸道：“朕可不心狠手辣，朕是最善良的明君。”他笑着又说：“宁儿，你不要以一种我有病的眼神看着我，我是真的善良。这女人可不是朕的母后，朕的母后早在15年前就已经去世了，她是父皇的继后，又膝下无子，才养在她的名下。”听到萧玉白说这个女人不是她的母后，那股惶恐不安的心莫名的安稳下来。朕以前喜欢上一个女子，长得跟你一样，倾城之姿，我们互相倾慕。不过呢，因这个妖妇谗言，父皇让我们分开，并且要朕娶她的侄女。朕不愿意，这个妖妇便利用家族权势，让她的兄长在朝堂之上参了西宁父亲一本，说他有不臣之心。那死老头还真就听信这妖妇一家谗言，公家上下皆被斩杀。再后来，朕便去明西寺出家，当个你口中所说的妖僧。说到这里，萧玉白盯着我眉眼带笑，一副求夸奖的表情。宁儿，朕的母后是他所害，朕的心爱之人也是他所害，朕还能留他一命，是不是天下最善良的明君？被铁链锁着的女人想要挣脱铁链的桎梏，情绪激动地怒骂着萧玉白：“萧玉白，你弑父求母，你不得好死！我当初就该先杀了你。”萧玉白冷笑一声：“你哪里是想让宁儿单纯来勾引我？你分明是想调查我是否在明西寺安分守己。不过有件事还是要谢谢你，替我找到了西宁。”那女人闻言，蓦然抬起头，死死地盯着我。她是宫西宁？不对，你在骗我，宫西宁早已经死了。离开寿安宫，萧玉白整得像个贪图美色的昏君一般，自己坐在布辇上，还将我抱在他腿上。可怜那些抬布辇的太监们。我想起他在寿安宫对那毒妇说的话，我问他：“皇上，我真的是宫西宁？”萧玉白目光深沉地盯着我的眼睛：“不是，骗那老巫婆的。”我扭头，不想再理会这个混蛋。1个月后，我依旧还是个在宫里横着走的庶民。虽然萧玉白对我很好，可是我也不想做什么替身。每次他对我深情，我都能从他的眼睛中看出宫西宁的影子。晚上我将样哄好，从床底下拿起我早已收拾好的包袱，准备离开。然后我刚哄好睡着的样，不知什么时候坐起来，圆溜溜的眼睛直勾勾地盯着我。娘亲，你要做什么？我连忙坐到床边，轻声地哄着样儿：“嘘，乖乖去睡觉。”样儿板着小脸，又因为委屈撅着嘴巴，软糯糯地开口：“娘亲想离开这个地方，对不对？”样儿从娘亲今天跟我说了一大堆话，样儿就觉得娘亲奇怪，所以样儿根本没睡着。你还真是个机灵鬼。样儿一语道破，娘亲也没打算带我走，对不对？其实不带样儿离开，我辗转反侧，思虑很多。我叹了口气，柔声地哄着样儿：“样儿在这里衣食无忧，而且每天都很开心呀。”样儿在坚强，此时她也只是个孩子，她抱住我痛哭：“可是娘亲，你怎知我不愿意陪你一起离开？这里再好，没有娘亲，我也不想留下。”
我心疼地哄着燕儿，我真该死啊，竟然舍得将燕儿丢在这里。此时我不知道的是，寝宫外还站着鬼鬼祟祟的2个人。小太监，陛下，您还不进去轰轰吗？萧玉白多嘴。清晨，天色还没亮，萧玉白就把我喊起来，让我伺候他穿衣。他真的好烦，在民间，我简直扮演一位通房的丫鬟。我蹲下身给他佩戴玉佩，萧玉白问我：宁儿，你不觉得朕身边少点什么吗？我怨气冲天，叫我弯弯。萧玉白：好的，宁儿。我无奈地叹了口气，皇上贵为天子，还有什么得不到的？萧玉白也跟着叹了口气，哎，朕身边少了一位管辖后宫，陪朕值守看山河的人。我抬头问他：皇上，你想立后？萧玉白满怀期待地盯着我。我满怀惆怅地坐在软榻上，想到了我的样儿。我的样儿最终还是要喊别人为母后了吗？萧玉白跟着走到我身边，不断地暗示我，你此时想要什么都可以跟朕说，朕都会答应你。我欣喜道：真的？他笑眯眯地开口：朕金口玉言，绝不反悔。我说：那皇上能不能允许我和燕儿离宫啊？你有了皇后，你不差嫔妃给你生皇子。萧玉白这脸色变得犹如山雨欲来风满楼，然后捂住我的嘴巴。我喘不开气，他稍微的松开我，但这次机会是我唯一能够出宫的机会啊，我不甘心。皇上你可不能出尔反尔啊，是你要说。萧玉白又把我嘴给捂住，还装作一本正经的开口：宝贝，你说啊。不说啊，不说朕就去上朝去了。哎，朕给你这个机会，你竟然跟朕赌气不开口。不是，你捂住我让我怎么说？之后一段时间，萧玉白似乎很忙，听说要迎接北疆使臣。没想到在这一天，我见到多年不见的傅寒，他并没有死。即便我们相隔7年未见，傅寒似乎也认出我，从宴会上站了出来。敢问皇上，您身边坐着的家人是您的妃子？不是。萧玉白转头牵起我的手，是朕的皇后。宫中人人都知道我独得圣宠，却没有任何名分，以至于萧玉白日后会给我什么一个位分，都成了宫里人赌注。他若随便说一个位分，也不至于引起众人唏嘘。傅寒闻言，脸上有些失望，皇后娘娘长得跟臣的妹妹十分相似，这才有所猜疑，还望皇上恕臣冒犯之罪。我盯着傅寒，不知这位将军的姓名。他，傅寒，确定他就是傅寒后，我眼眶忍不住湿润。过了半个时辰，我看他从宴席离开，我向萧玉白找了个如厕的借口，也跟着离开。我一路跟随傅寒，他在荷花池旁驻足，语气冷漠：出来吧。我轻唤道：寒哥。傅寒转头见到是我，激动地向我走来：弯弯，真的是你？你怎么成了这大黎的皇后了？那皇帝说你是他的皇后，我还以为你不是弯弯。我摇了摇头，我不是皇后，在之前我一直是个没有名分的庶人而已，连宫女都算不上，我也不知道他为何突然说我是皇后。傅寒，7年前你消失后，我一直留在桃花村，直到4年前官兵烧了桃花村，我安顿好无恙的村民，便逃到北疆。傅寒跟我讲述着这几年他在外面发生的事，突然一道熟悉却又冰冷的声音从身后传来：朕还不知傅将军与朕的皇后还有这一层关系。萧玉白还似以往，眼里带笑，只不过今日这笑意莫名的让人感到冰冷。不过今晚天色尚晚，不如明日朕陪皇后与你再叙。萧玉白直接当着傅寒的面将我抱了起来，一路抱回寝殿。他将我摔在床上，脸色冰冷地喊着我：西宁。认识他这么久以来，他从来没冷过脸，这还是我第一次见到他阴沉如冰的模样。我坐起身，长叹一口气，我知道皇上深爱着西宁，也知道你将我留在宫里无非是把我当做他的替身，可是你为何要将我换作他呢？你连让我做自己的一点尊严都不给吗？萧玉白将我紧紧地抱住，如同将我的肉身揉进他的骨血一般。你就是我的西宁，根本不是什么弯弯，你胸前的彼岸花便是证据。若你不是西宁，即便你和西宁长得一模一样，我与你都不会有样。我愣了愣，可那日你明明说我不是西宁。
萧玉白，不想让你去回忆过去的痛苦而已。我半信半疑地看着萧玉白，你这人嘴里从来没有实话，我也没有西宁的记忆，你说的并不可信。萧玉白反问，你并不是一出生就是在桃花村，你也丢了宫西宁全部的记忆，为何不信？我确实不是一出生就住在桃花村，我的命是傅寒救的，在此之前我记不得以前发生的事情。萧玉白醋意横飞，委屈地望着我，寒哥，你都从没有叫过我玉哥。我不说话，他反而更委屈了。进宫这么久，你也不主动问我要皇后名分。我一个庶民，我哪来那么大的脸，敢要一个皇后的名分？萧玉白揽着我的腰肢，低着头深情地凝视着我，你叫我一声玉哥。我迟迟地未开口，他低头咬住我的嘴唇，衣带也随之被解开，伸手从衣领处探了进去。不叫，那你今晚别睡了。我被他折磨得难受，只好喊他玉哥。真好听，再叫一声玉哥。再叫，他变态。一大早我就接到萧玉白立我为后的旨意，我无权无势无背景，立一个庶人为后，引天下人非议。我因此拒绝萧玉白，想让他收回圣旨。傅寒跟着萧玉白出现在紫阳殿，傅寒笑着说，弯弯可不是没背景，你是掌管北疆10万大军的兵马将军的妹妹。番外一，萧玉白带着我去见了2个人，说是我爹娘。原来在行刑之前，萧玉白从牢里找了2个死囚犯移花接木，爹娘他们见到我时哭得泣不成声。相比之下，我也只是掉了2滴泪，显得有些冷漠，因为我没有记忆。我很想恢复记忆，可尝试许多次都没有宫西宁的记忆。后来我也就放弃了。或许往日回忆不过一场梦中落花，无需回首。耀儿来到寝宫，他笑眯眯地开口，母后，你给我生个妹妹吧。我正喝着香茶，闻言被茶水呛得难受。可。耀儿眉眼弯弯，伸手2根小手指，2个也行。我冷笑，又是你那不正经的父皇教的。耀儿摇了摇头，人家想要个妹妹。我点了点头，我确实也想要个女儿。耀儿，那母后你跟父皇快一点生妹妹哦。我笑道，倒也不用这么麻烦。之后我给耀儿换上女装，牵着她来到皇宫走了一圈，尤其牵着她来到萧玉白面前。你的小公主。萧玉白正处理奏折，见到耀儿第一时间没反应过来，愣了片刻，他走到耀儿面前，将她抱起来，笑着赞美一句，还挺好看。耀儿走了一路，此时早已憋红了双眼，见到萧玉白笑他，忍不住痛哭起来。从那以后，耀儿再也不敢提要我给她生妹妹的事，更不与萧玉白同流合污。番外2，我怀孕这段时间经常嗜睡，也常常做噩梦。我梦见我与萧玉白相识的情景。那一年我6岁，他8岁，在长安街相识。我上街看花灯，与家里的家丁走散，差一点被人贩子拐走，被萧玉白和他身边的人所救，人贩子没有得逞。一开始我并不知道他是太子，我带他去见爹爹，才得知他是太子。我们相识好多年，从倾慕到相爱，甚至在未出嫁就把身子给了他。我当然知道未出阁的女子失了身，若被人知道会遭受怎样的非议。可是事出有因，他被下了药，他派人连夜将我带进宫。他的人说他出事了。我坐在马车内，一路上心惊肉跳，直到他的人把我带到一处温泉。他上身赤裸，面色潮红，我当即羞愤地转身。他骗我。刚想要离去，他将我叫住，喘着粗气，声音沙哑低沉，宁儿，帮帮我。我背对着他，你根本没出事，为何骗我？他解释道，母后一直想让我娶叶家女，我不同意，这一次被下药了。我见萧玉白的脸色确实不太正常，可我与萧玉白现在只是两情相悦，2家并未订婚约。我若把身子给了他，万一再有什么变故，我很爱他，可我也得保全我自己的名节。我给你找太医。萧玉白滚了滚喉咙，眼眸泛着浓厚的情欲。解药吃了，没效果。他随意地抹了把脸，水珠从他俊美又妖孽的脸颊下滑落下来，开始从水下走上来。宁儿，你真的忍心我暴毙而亡吗？我也不忍心看他难受，
毕竟他若想解，随便喊个婢女都能帮他解。可是他强忍着在水里缓解，派人从我府邸叫我出来。我脱下鞋子，解了外套，就开始朝水下走。刚踏入水里，我下意识地缩脚，这温泉一点都不温，反而很冰。萧玉白直接伸手将我拽到水里，开始去解我的衣服。他也是第一次看到我胸口以上、肩膀以下有着一朵彼岸花的胎记，他眼中泛着粼粼波光，这胎记真好看。他情不自禁地吻着胎记，又缓缓地向下。承受他的欲火，我有些难受，眼眶中含着一层雾气。你别咬！他食饱咽足，将我从水里捞出来。宁儿，你真好。第二天我就得了风寒，直到一场变故。我父母被奸人所害，公家上下皆被斩杀。或许因为萧玉白求情的缘故，我没有被处死，但也如同行尸走肉一般。萧玉白派人接我的路上，我逃跑了。再然后在路上被人追杀，被傅寒所救，失忆。番外3，我醒来满头大汗。萧玉白伸手捋了捋我被汗水粘住的头发，怎么了？又做噩梦了？我点了点头，我都记起来了。他摸着我的孕肚，有些紧张地询问，那宁儿会恨我吗？我看着他一脸紧张的模样，有些想笑，主动地去吻了吻他的唇角。我爱你。完全文完，皮皮听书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